因为五年前地震处清查到五福堂号所在地的土地，甚至于要提出拍卖，造成地方人士极大的反弹。议员尤宏达在定期会中提出，并经由地方人士的努力，日前召开了第一次的信徒大会。尤宏达在定期大会啊，马上来提出，就是经过咱这时代，包括咱的这个单村的村长的这个杨托。一定要来跟咱地方解决这个代志吼。非常欢喜吼，即大家即长官哈，陈恩议员啦哈，刘议员啦，啊，跟咱王主任哈，黄主任，啊，跟咱地方即个人士哈，来参加这五福堂哈会诶第一届开会啦。啊，会当哈希望这边的开会咧，会当搁继续来做，来办这个五福堂会吼，会当把咱的土地吼挽救倒转来啦，这是阮所期待的啦。五福堂的信仰中心为清朝的镇国将军，是地方上重要的信仰。希望五福堂镇国将军庙会的成立，让镇国将军的福泽继续照顾地方与国家。清朝台湾人有法度做甲镇国将军是无简单，所以讲这块地吼，过去就是算无搁来处理，所以讲。管户要甲拍袂起吼，啊，这是不智之举。啊，因为希望讲这块地会行咱五庄头共同来使用。啊，阮做一个台湾镇国将军庙会，吼、哦，五福堂号，吼、哦，啊来延续吼镇国将军的德泽，吼、哦，啊来照顾这地方。啊，有这个五庄所有的神庙，吼、哦，啊会当来救济万民，吼、哦，啊来。何为咱庄头？何为咱台湾啊？呢？议员尤宏达表示，五福堂号经由一路的努力，终于完成了合法的程序与登记。除了可以保存地方重要的信仰中心，也可以避免地方人士分裂的事端发生。得到咱地方这时代非常大的回应，啊，我们这演变到今仔日啊，一步一步行到阵，要来成立无完整的这个证书，让咱这个五福堂号会当在咱啊县政府。诶，民政处来完成合法的证书的登记，然后咱地方的这五福堂号撇边啊土地被拍卖，也是讲咱撇边地方的分裂的这个事端来发生吼，所以讲咱经过一处过一处的这个地方时代的研究之下，咱来成立一个这个信徒代表会，再来成立一个神明会。来完成合法的登记，会当来保障咱地方这时代的信仰中心。五福堂是地方的重要信仰中心，虽然一度差点被拍卖，幸好有心人士的努力与奔走，终于一步一步的完成程序，成立了五福堂号，期盼能够继续的举办与推行，保存宝贵的文化信仰资产。民意新闻林佳慧民间采访报道。